米尔扎家或许很快迎来喜事。泰姬玛坚决地表示，在他为女儿觅得满意的追求者之前，绝不会轻易将女儿托付给他人。泰姬玛将马苏梅和好的面粉揉搓成均匀的小面团，准备开始赶制薄饼。这道当地人的日常主食，每隔一段时间就能见到他们忙碌于这一传统美食的制作。此时，马苏梅正在一旁忙碌着准备午餐，她将鱼肉细心地切成均匀小块。马苏梅这个勤劳能干的女孩，不仅长相甜美，身材匀称，更是家中的得力助手，能够分担许多家务。在当地，女孩们从小便跟随父母学习烹饪，为将来嫁为人妇、打理家务、照顾孩子打下坚实基础。此刻，她正往鱼肉上撒着调料，让鱼肉的味道更加鲜美，准备将其煎炸成一道家常美味。与此同时，大哥米尔扎与大儿子维萨还在城镇中奔波，为家中购置干草。这些干草绿意盎然，品质上乘，是冬季羊群不可或缺的口粮。每年冬季，雨季来临，羊群无法外出觅食，这时充足的干草便显得尤为重要。以往，艾哈迈德与米尔扎共同收集干草，如今有了大儿子的加入，米尔扎无需再求助于人，父子俩配合默契，身着帅气服饰，却丝毫不影响他们干着最脏最累的活。经过一番努力，他们已经装满2大袋沉甸甸的干草。维萨与一名男子合力将干草过秤，米尔扎则忙着绑紧另一袋干草，防止散落。尽管他一身西装已变得脏兮兮，但那份帅气与责任感却丝毫未减。米尔扎站上秤台，他的体重显然不轻，但这份力量正是他为家庭付出的见证。随后，他们将干草装上卡车。由于这次是乘坐汽车出行，只能请人帮忙运输。米尔扎来到一家生活用品小店，开始挑选家中所需物品。他在家里的时候，这些物品都是他负责采购回去的，很少用泰姬玛来操心。他扛起沉重的购物袋，径直走出店铺，来到车辆的停放位置。这些应该是当地人经常吃的方糖。此时汽车的后备箱应该都装满了。米尔扎将其放在汽车的后座椅上，又返回店内继续采购。老板将物品打包好，米尔扎用银行卡支付费用。他们外出时总是习惯带银行卡，方便又安全。采购完毕后，父子俩踏上归途。此时，泰姬玛正忙着赶制薄饼，手法娴熟有力，如行云流水般流畅。马苏梅则负责烹煮食物，母女俩都非常勤劳能干。而米尔扎与维萨则穿梭在积雪覆盖的山路间。米尔扎童心未泯，在雪堆中嬉戏。他是一个幽默风趣的人，喜欢轻松自在的氛围。终于，他们回到了熟悉的小村庄，将购买的物品一一卸下。这次出行，他们主要是为了购买取暖炉和干草，以改善家人的生活条件。麦迪娜抱着弟弟来迎接爸爸，他很爱弟弟马汉，平时总是帮忙照顾弟弟。艾哈迈德也忙着搬运物品，泰姬玛还在屋内制作薄饼。哈米德安静地坐在一旁，虽然早上身体有些不适，但吃了妈妈喂的药后已经好多了。米尔扎开始安装取暖炉，他先在屋内合适位置放置高高的铁桶，然后拿起手电钻开始钻孔。由于建造房子时没有考虑到这一步，所以钻孔有些困难。他们家的房顶是用空心砖和钢材制作而成，需要避开钢材的位置，才能将孔洞钻出来。在米尔扎的一顿忙碌下，他终于将孔洞钻开。此时，迪利亚家和哈桑家的孩子们都来到家中玩耍。他们很喜欢来大伯家，因为大伯和大伯母都是淳朴善良的人。地上已经掉落一大堆的碎石头，米尔扎将其整理到一起，他的衣服和手上都沾满了灰尘。回到家里，他就一直在忙碌，但是并没有任何的抱怨。将地上的碎石头整理干净后，他拿出吸尘器清洁地毯，
他是一个爱干净的人，总是主动分担家务，减轻泰姬玛的负担。泰姬玛赶完薄饼后显得有些疲惫，坐在一旁照顾马汉。米尔扎继续认真专注地清洁房间每一个角落，连新买的取暖炉也不放过。这个取暖炉小巧精致，适合他们不大的房子。小马汉对这个新玩意儿充满好奇，自己爬过来探索。哈迪则在一旁照顾弟弟，展现出他的爱心与责任感。米尔扎将烟囱安装到钻好的孔洞中，泰姬玛则躺在一旁休息。制作薄饼耗费了不少体力和时间。米尔扎在取暖炉的油箱中加入燃油，准备启用新取暖炉。字幕显示，泰姬玛向哈迪要东西，说是为婚礼准备的油。米尔扎家的好事是否将近还不得而知，但他们的生活充满了温馨与希望。泰姬玛和哈迪一起来到院坝上的油桶位置，他要把油取出来放到桶里备用，这样他们使用的时候就更加方便了。很快，泰姬玛就装了2桶油，他把油提回家，放在院子上。迪利亚来到家中串门了，他们冲泡了红茶聊天，享受着难得的闲暇时光。马汉安静地坐在一旁玩耍，他的病情已经完全康复，脸上也长了一些肉。迪利亚手上的戒指闪耀着光芒，他的心情看起来很不错。前段时间他一直为女儿的婚事担忧，现在婚礼结束了，他也就看开了。马苏梅的年纪应该比迪利亚的大女儿扎赫拉大一些，她应该已经到了当地结婚的年龄，而且她已经没有去上学，现在是他们家的摄影师。泰姬玛向迪利亚表示，在我确定追求者之前，我不会把女孩交给其他人，即使他想把女孩送给追求者，因为他明白女儿的幸福是无比重要的。今天他们聊得很开心，关系一直相处得很融洽。米尔扎已经打通了烟囱的洞，泰姬玛来到屋顶搅拌混凝土，准备安装烟囱，以防雨水渗漏。他是一个懂得未雨绸缪的人，家里的事情他总是想得周到，做得细致。小马汉乖乖地趴在房间里玩耍，他已经变成了一个可爱的小花猫。他每天都很乖巧懂事，很少让妈妈操心，真是一个来报恩的天使宝宝。在这个充满爱与温暖的家庭里，每个人都在用自己的方式为家人付出着，努力着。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